你敢相信吗？在被誉为死亡之海的塔克拉玛干沙漠腹地，曾经有一座飞机场，就在塔中镇附近，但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多数游客来到这里都只在彩门拍照打卡便匆匆离去。塔中镇的这座机场跑道非常特殊，全是钢板，要在塔克拉玛干流动沙漠里建造跑道是何其困难，所以当时人们想出了这样的方法。有人问，当时为什么要在沙漠里建一座机场呢？本期视频我来为你解惑。大家猜猜我在哪儿呀？很多人可能不知道，在塔中以前是有飞机场的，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就是沙漠机场的钢板跑道，现在这个地方已经废弃了，没有使用了。这个地方呢，是以前给塔克拉玛干沙漠里搞石油勘探科研的工作人员使用的，当时就是租用那种小飞机，然后把那些搞科研勘探的工作人员科学家呀送进这个里边，然后看看哪里有石油，搞这些勘探啊，后来才修的沙漠公路。以前租用的据说是国民党的那种小飞机啊，可能一次就载一二十个人。这就是钢板跑道，现在我就踩在这个跑道上边，这上面铺的都是钢板。这个跑道全长可能有好几百米吧，因为到那头就看不清楚还有没有了。这样的跑道很多人应该都没见过啊，全是钢板的。这下面就是沙地，以前租用的都是小飞机，一次就载一二十个人。1999年飞机租用合同终止之后呢，这个钢板跑道也就废弃没有使用了。现在来了好多游客打卡，很多人都是慕名而来。你们从哪里来呀？从远嘞，我们从欧洲来的。欧洲啊？欧洲，浙江欧洲。哈哈，浙江欧洲啊。这样的钢板跑道，我相信很多人都是没有见过的，我也是第一次见。所以说啊，当时国家为了搞这个塔克拉玛干沙漠的石油勘探，做出了很多努力啊。在这个沙漠里边根本就找不到地方建机场。如今钢板跑道已经废弃多年，有的路段已经被风沙掩埋，看不到尽头，但这条废弃的跑道早已完成了它的使命。无论在多么艰苦恶劣的环境下，中国人民都能创造出一个又一个奇迹，如塔里木沙漠公路，中国沙漠第一镇，一个又一个基建奇迹在这里诞生。游览完沙漠机场钢板跑道，我继续一个人自驾沙漠公路，下一站前往民丰。在接下来的200多公里沙漠公路上，又将遇见怎样的故事与温暖感动呢？一切都将是未知。出发没多久，半路上一位在水井房工作的大叔招手示意我停车，我以为他要搭顺风车，结果发生了意想不到的事。你一个人吗？对，我一个人，大叔。哎，你也真是，你老个脸也是个伯嘛。啊，没找到合适的。哎呀，在路上遇到这个叔叔啊，他跟我说，这个地方是看这个沙漠最高的一个位置，就是那儿是吧？啊，跟那红旗沟上，那看得远。哦，这个视野很好。和田。这是最高个地方。您是哪里人呀，叔叔？河南的。哦，河南哪儿呀？南阳。南阳啊，我知道。知道吧？内乡县。我有朋友就是南阳的。哦，南阳哪里呀？
具体我不清楚，就知道他是南阳的。哦，您在这儿水房工作多少年了？8年了。当时是怎么来这儿工作的？也是咱们河南人介绍过来了。哦，老乡介绍的。啊，对对。您是自己在这儿呢，还是一家人都在这儿？这是我老婆子在这个警方71警方，我在72警方，不过黑了过来吃饭。你拍，你给你拍上，你唱个歌，意思我叫我们河南人看看我在这里这个开心。我唱个歌啊，对，说明你在这里生活很开心，啊、很好。对对对对，哎，没有那，那就还有一个在我给跳舞了。跳舞呀，啊、我也那番开心了，跟他去个唱，走我也上去。去那个沙漠上唱。对，你也当看看沙漠的星空也好，叫我们老家也看看，在这里这个开心。好些都说我在这里寂寞，我来这里开心很。自己觉得好就行。啊，我自己开心。全是沙子，大沙漠，走都走不动了。你瞅瞅看这里。哦，这个地方， yeah, 这个地方视野比较好。普乐，这里这最到普乐到，昨天这是最高个位置嘛。哦，最高的一个这个水房沙漠看沙漠的位置，给大家欣赏一下这个沙漠美景啊，塔克拉玛干沙漠，这太壮观了。这个就是梭梭啊，对，这下边也是梭梭，那些是红柳啊。这个树主要是挡风挡沙，啊，主要是狐狸拱楼，啊。在这里生活，你觉得寂不寂寞，孤单不？不寂寞，不孤单。见天有的旅游的，我是这感觉怪开心的。这个旗子是你插的吗？是的。啊，这个地方一个比较标志性的啊，对，景点，啊，免费的，来这里看沙漠啊，对。多亏了你们在这个地方水井房工作这么多年啊，坚守岗位，给这些梭梭树呀、红柳浇水啊，才能够让我们今天开着车走这个沙漠公路，不至于这个沙漠公路被风沙吞噬啊。这就是狐狸这个公路挡风挡沙，啊，怕沙往路上去，咱们国家安排石油公司建设一个绿化带，狐狸这个公路，这是石油专用公路，这全是运油的车，中石油的啊。一年我就来这8个月，交这8个月，交到头来回循环，来回循环8个月，这8个月放假了回去，4个月过年3月1号准时过来，啊。主要就是挡风挡沙，狐狸拱楼。那在这个地方工作其实还是挺辛苦的，风沙太大了啊，风沙太大，而且气候也干燥，气候干燥。这上边这些你们也要来浇水吗？这些这浇，因为是它有这个地下管，这一那个它自然都上水了。哦，这样的 啊，今天开这3个阀子，明天开那3个阀子啊。哦，那后边啊，拍个视频你唱，拍我是吧？啊，哎，映着红旗。好啊，对，迎着红旗拍。唱山歌，这边唱来那边喝。太阳出来了，喂，喜洋洋乐乐乐，跳起扁担啷啷脆，光脆上山岗了。叔叔，你看可以吗？可以。咦，乖好。我唱的太难听了，我五音不全。你唱个那个歌，在学校唱的歌嘛，啊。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，没有共产党就没有。哎呀，我五音不全，真的。好的，叔叔阿姨，我就准备走了，谢谢你们。好，早些准备啊。好嘞，一路平安。好嘞，谢谢，谢谢，再见。你们在这里工作多保重。啊，好，再见。一路平安啊。好嘞，再见。啊，好，我找着车。